今天收到从600多公里外的湖南长沙发过来的一号路虎空气减震，大哥说租了一台路虎去越野，没想到在过了一个大坑之后，车辆突然漏气趴窝，车主立刻联系了当地的修理厂商，大家都说空气减震坏了，修不了只能换，一根报价15800，大哥当场就受不了，自己租了1个礼拜才1万多，于是大哥打开手机看哪里有维修空气减震的地方，一搜就看到了我们，在看了我们几百个维修案例后，发现我们不但能保证质量的情况下，一盏茶的功夫就能维修回去。大哥二话没说就寄了过来，我们在此承诺维修好不满意分文不收。接着师傅会使用专业模具进行扣压。视频看到这不妨点个小爱心收藏一下，或者转发给身边需要的朋友。就这样一盏茶的功夫就维修好了。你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